你们留下调查，我亲自去追。终于把小品救出来了！现在我们用3D打印机打到了2张特工的脸，才能顺利完成特工联盟的高级特工。可惜让那个小偷跑掉了。谁说他跑掉了？我在他身上放了追踪器，你跟他走，一定能查出信息。把天外陨石可以给我了。老大要这块陨石有什么用？连被人跟踪了都不知道，你自求多福吧。你给我吃了什么？还是来晚了一步，跟他接头的人跑掉了。你的目的是什么？九九局长是不是你们害的？你休想！他是中毒了，而且和99局长的中毒症状一模一样。什么？查到了，他是大名鼎鼎的国际神偷方块奥，最擅长光学、隐身盗窃和收集情报，是扑克牌组织的人。他们中的每个成员都采用扑克牌中的牌面作为代号。其他特工要来了，你们先走，我有消息再通知你。方块2暴露了，我已经把方块2解决了，这是拿回来的天外陨石，我马上就去解决小品。我已经查到跟方块2接头的人正是扑克牌组织中的梅花3，他就像有预知能力一样，特工联盟从来都没抓住过他，这是他的大致活动范围，你们一定要小心。你放心啦，梅花3在那边。对，他一定在用电脑发出作业信息，让我看看。小品，我早就预判到你会偷看我的电脑，就不给你看。哼。你以为你躲草丛我就认不出你了吗？这是只小狗。梅花3在那儿，快追上它！18楼，我们走楼梯。终于抓到你了，梅花3。我只是个送外卖的呀，我就今天没穿外卖员衣服，不至于抓我吧？你不是梅花3，那我们追你，你跑什么？我送外卖要迟到了，我赶时间呢。误会误会。诶，是之前发过来的最新情报，梅花3出现在另一条街，我们走。我先追过去看看。我早就预判到你们要来追我，所以故意暴露自己的位置。这条街才是我真正的主场。我已经为你们准备好了连环陷阱大礼包。愚蠢。